唐诗三百首《咏鹅》骆宾王。鹅鹅鹅，曲项向天歌，白毛浮绿水，红掌拨清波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一群白鹅在水中嬉戏，它们伸着脖子向着天空歌唱，洁白的羽毛浮在碧绿的水面上，红红的脚掌滑动着轻轻的水波。再读一遍，《咏鹅》骆宾王。鹅鹅鹅，曲项向天歌，白毛浮绿水，红掌拨清波。